好，气象时间一起来带您关心哦。其实昨天下午就开始有一点阴凉了，不过今天还是要持续提醒您，天公依旧不作美哦。尤其是对东半部地区的民众来说，要特别注意。今天因为受到了东北风增强以及热低压跟台风外围环流云系的影响。北部还有东北部地区都要注意大雨发生。那么至于中南部地区跟澎湖、金门是多云到晴，只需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状况。而再带您看到，其实现在海面上可以说非常的热闹哦，像是第17号台风燕子在昨天下午2点生成，但是可以看到它其实距离台湾呢还是有一大段距离，因此呢对台湾是没有直接影响的。但是要带您注意的就是这个22号 TD 哦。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全台都在关注，为什么呢？因为预估它上午这段时间可能就会成为今年第18号的台风山陀儿，而且它如果成型的话，将会是一个强而有力的台风。气象专家吴胜宇就说呢，这个预报模式普遍认为它的高层辐射条件很良好，威力有快速增强的一个机会。预估在下周一的时候呢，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，而且呢，它的强度不容忽视，可能在靠近台湾的时候都有中台以上的等级，而且它的预报范围的风场非常的大。它的路径呢，也可能会比这个气象署他们预报的再往西修一些些。那么下周2到周3这一段时间，是这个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，所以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一定要随时携带雨具了。那么其实今天开始，这天气就不是很好。那么周6、周日这2天，因为受到了外围云系的影响，那么北部还有宜花东地区呢，以及嘉义以南各地的山区，其实都要慎防大雨。那么下周一呢，全台都得要备战台风了。可以看到啊，台风这个台湾这个地图整个是下的红紫一片哦。你可以看到这雨是非常的惊人，北台湾预估就会有豪雨以上。那花东地区还有中部的山区呢，也要慎防大雨。刚刚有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因为周1、周2雨势会非常大，这是台风影响台湾最剧烈的时候。那周3开始呢，基本上这个晚上的时候呢，这个台风呢就会逐渐的远离。现在目前是预估这样。那周4呢，基本上呢也就会远离台湾了。但是北部跟东半部呢，还是得要注意阵雨。也就是因为呢，周4开始啊，受到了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北台湾的天气要开始转凉一些，因此要提醒北台湾的观众朋友呢，除了携带雨具之外，也要注意保暖了。